色彩缤纷，外形轻巧。苹果10月亮相旗下最新智慧音箱，打造360度环绕音效，带来身临现场的音乐响宴。背后物联网功能更是大亮点。Hey Siri, play something new everywhere. Now playing new music everywhere. 一声令下，能控制家中的电器，支援 Siri， 仿佛有了虚拟管家，让苹果在第3季约出货了400万台智慧音箱，拿下10.2%的市占，年成长将近2倍。但一开始并非这么成功。Hey Siri, play me something I'd like. Okay. 苹果在2018年推出首款 HomePod 时，由于价格高达万元台币，并没有受到市场青睐。直到去年推出小尺寸的，价格下探到3000台币上下，才爆发买气。但竞争还是很激烈。Alexa, what do you do? I can play music, answer questions, get the news and weather. 以亚马逊而言，市占26.4%拿下冠军，但没有支援中文服务，主要在欧美地区销售。而对手 Google 以20.5%市占拿下亚军。针对台湾市场也有布局，亮相新一代的智慧萤幕。我们希望的其实一直的目标都是希望使用者在各种状况下都有对应的硬体产品，打造完整生态圈。根据 IDC 预估，2020年智慧家庭装置将增加到13亿台，年复合成长率高达20.8%，市场呈现百家争鸣。詹轩、许志成、方翔台北岛。